答案却写在脸上，表情一丝一毫，原点却始于百般，情绪可以隐藏，动作却从不说谎，他们真假难辨。我说真假就在眼前，2015社会依旧复杂，看人必须象征。这个这太美了，一下看肯定第一张顺眼一点吧。我觉得它比较漂亮，这三个里边它算比较符合我的那种喜欢的那种吧，应该是第一个吧。我觉得这有点像就是那个外国人喜欢类型，就是比较那个可能就是线条比较明显，第一感觉就是看着比较顺眼，这两个有点看着有点就跟感觉像太中性了吧，看上去也很自然也很漂亮啊，很舒服，整体的感觉最重要。没有，我感觉整个搭配比较好吧，就是我觉得可能身高应该会比较符合我喜欢的那种。对，因为我感觉这个女生首先比较符合我的审美，然后另一方面她的气质的话应该也是我比较喜欢的那种，就是看上去比较单纯一些的。大家好，我是老易，欢迎大家回来收看象征的节目。今天我们继续上一次主题，一身骨相聚于面部。黄帝内经里面讲到过，骨气的强弱可以在脸上颧骨上反映，那么骨气的强弱代表一个人肾气的强弱，所以颧骨也是在整个人的骨相里面非常重要的一块骨骼。那么首先我们还是要了解一下颧骨的位置，颧骨的位置是居于鼻子的两侧，然后在一个人脸的当中中间部分的一个位置。那么颧骨跟鼻骨包括眼睛包括眉毛我们统称为中庭。那么颧骨呢代表三种含义，第一种含义代表一个人的进攻意识，颧骨丰隆的人这个人往往比较容易进取力比较强。那么除了进攻意识之外，颧骨还代表一个人的防卫意识，自我的保护意识，那么具体反映在颧骨的侧面。还有一个就是颧骨的人际关系，颧骨它代表一个人的行动力，也可以看一个人其他人对他的辅助的作用。当然颧骨也代表一个人的进攻意识，自尊心都是颧骨反映的种种的意象。那么首先我们先讲解一个比较好的颧骨的状况。一个最标准的颧骨其实是指骨与肉的互相均衡，这个颧骨不是一块骨头从你的脸上凸出来，而是隐隐而起。所谓的隐隐而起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 PPT 的在左边有两个小人抬轿子，所谓的隐隐而起的含义就是这个颧骨好比两个人抬轿子，抬嘛抬没抬起来，但是呢这个人处于一个发力对吧，那个屈膝勾背然后往上冲的一个状态，所以看似起但是又没有很明显的起，所以大家对这个隐隐而起要这样去理解啊。大家可以看看小人，不妨在生活里面多看一下。那么颧骨隐隐而起代表着肉跟骨之间的关系是互相和谐互相平衡，它在它的进攻力它的防卫意识以及人际关系里面外刚内柔啊，既能自己有自己的想法主观，但是也能考虑到别人关系，人际关系会比较和洽。那么到了中年的时候，哎，这个颧骨的力量就彻底发挥出来，所以在人身上在事业上在社会上隐隐而起颧骨的人就会遇到很多的帮助助力。那么我们在前几期讲到过中庭的时候也讲到过这个，大家不妨可以互相参考一下印证一下，也算对前面一个内容的一个复习。颧骨的三种形态，第一种形态颧骨的凸起，颧骨的凸起代表可以观察一个人的进攻能力。所谓的颧骨凸起它是指一个人的颧骨正向正面往前冲出来。打个比喻吧，这个颧骨呢好比一个人的一双手臂，颧骨凸起就是这个人把手臂往前冲出去了，那么就代表一个人他非常具有攻击力，他的行动力都是偏阳性的，所以这个颧骨呢是往前冲的。我们在社会里面看到有些人啊，不管你上司也好你的人际关系交朋友也好，对于颧骨往前凸起的
一定要多看一看，看看什么？看看他的眼睛跟眉毛。如果一个人的颧骨已经往前凸出来了，那如果他的眼眉、眼睛、眉毛是比较和顺的，那么眼睛也像老易前面说过，他是细长眼的，或者那个眼睛有神光的，眉毛也很柔顺，那么这种颧骨的凸起只是代表了这个人的行动力会非常快。哎，你慢吞吞的做事情，他会看不惯。哎，他自己的对自己的行动力会有很明确的要求。那他生活里面、工作上面都属于一个比较积极向上的一个心态，所以在事业里面、在工作上都是很勤奋、很努力、很容易有拼劲的一种人。那么这是颧骨凸起、眼眉配合比较好的一种形象。如果颧骨过于凸起，同时这个人的眼睛、眉毛露光，眉毛嘛又比较粗浓，那你真要注意了，这个人可能会有暴力倾向，这也是颧骨凸起表现出不好的一面。中国的传统文化里面说，不管哪一样事物，它都是比较倾向于平衡、中庸，不急跟过都落在于两个极端，它一定会有弊端。那么颧骨的过于向前冲出来的话，这些人的手段往往比较激烈、比较刚烈，可能他的行为行动不能得到别人谅解，甚至会有过激的行为。我们在人际交往过程中，对于颧骨过于凸，然后眉目又过于粗浓或者露神，那么特别注意。那么我们看 PPT 这个少年吧，他就是颧骨过于肿，然后呢鼻骨还有些配合不恰当，再加上的眉毛，大家可以看一下他的眉毛带了一个尖角，最后这个人杀人了吧。啊，名字我也不说了，认识自然认识，不认识嘛大家就反正再学下学点就行了。所以这个属于颧骨过于凸起，然后呢眼眉还没配合好，眉上还带角，同时呢可以看到耳朵的一个轮又轮飞扩反又露出来，所以他听进去的言语别人可能没有恶意，他可能会理解为恶意，所以言语上的、心理上都可能会有这些自卑啊，或者这些不正当的情绪会引起自己的过激的行为，这要注意。颧骨凸起之外，还有一种就是颧骨的横张。颧骨的横张往往可以看成一个人的防卫意识。所谓颧骨的横张，我们从正面是看不出的，不妨从侧面去看一下，也就是一个人的颧骨的侧面有没有骨线隆起。如果成了一条很明显的骨线，像看看这张图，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在这个位置上侧面如果有骨线隆起来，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张图，也可能隐隐约约看到骨线隆起，这种人的防卫意识就会比较过于重。侧面骨线隆起往往出现在女性身上，但是前面我们讲的颧骨往前冲出来大多是出现在男性身上啊，这也不是绝对，只是比例上来说，前凸的男性多，侧起的女性多，因为女性有防卫意识，她要保护家庭的安稳性，对吧？保护小孩，对吧？她都是一个保护的意识。但男性属阳，所以他更加具于进取力，更加具乎攻击意识。所以这是两点，大家可以再互相比较，得出一个结论。那么颧骨过于的横张，那个自我保护意识比较强，这种人呢，我们也不妨看一看其他的五官，来互相综合一下。我们就看这张照片吧，这张照片上这个女性，虽然她的颧骨是横张的，她的自我保护意识比较强，但是自我保护的意识它分很多种类。那么这张照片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照片上这个女性她的眼眉的力量相对来说比较强，包括她的额头，你看高广，我们上一期讲到额头，额头的高度代表一个人的思想高度，额头的宽度代表一个思想的广域，那么这个人的额头是比较高广，那么眼眉还是比较有神，那么这些人他的保护意识是变成哪里？保护在他的观念上，他的思想上，但是呢他的钱财对于钱的保卫意识很弱。因为为什么？我们前几期节目也讲到过，一个人脸上观察他大方或者小气，可以从他鼻孔是否仰露观察。你看这张照片，这个女性的鼻孔是仰露的，所以呢她的保护意识是保护在她的观念思想，但是对于经济钱财她未必有很重的保护意识。
所以大家可以从颧骨的横张可以去观察这个人的保护意识，那么再配合其他部位来判断是思想上的保护还是对于财务上的保护。那么这是颧骨横张的颧骨第二种形态。老易，下次见客户能不能找个咖啡厅啊？来茶室也太 low 了。喝茶有利于静心，你平时太浮躁了，茶室更适合你。老易，这边，这位是姚小姐，你好，我是老易的学徒兼助理，总听老易提到您，果然是360度无死角，拍照不用修图的大美女。你这徒弟太会讲话了，快坐。老易，我最近和朋友搭伙做生意，遇上一个小鲜肉，他向我求婚了，你帮我看看我什么时候适合结婚。小鲜肉都萌萌的，刘小姐你一定不能错过，我看越快越好。妹妹你别瞎说，刘小姐我建议你还是再等几年，你看你脸上有破全纹，女孩子有破全纹的要注意婚姻感情，很容易有波折，适宜晚婚。我还想事业和爱情能双丰收呢，现在看来纯属想得美。说到事业，破全纹也会影响你的事业，刚你说和朋友合伙做生意，那还要注意处理好和朋友的金钱关系，否则容易受朋友拖累。我的朋友很靠谱，不担心，我担心的是错过小鲜肉。我劝你不要一意孤行，多听听朋友的意见。哎，刘小姐有什么问题吗？有大问题。你这个大骗子，说好的只爱我一个人呢。老姨，我也有破全纹，我以后也会被劈腿吗？其实啊，破全纹如果去掉或者淡掉是可以改善的。那我以后出门涂3层 BB 霜。你想吓死人呐。那么颧骨还有第三个形态，颧骨过于肿。颧骨的肿跟颧骨的高是有区别的，前面讲过颧骨是人际关系，可以判断一个人际关系。那么颧骨肿的人一般来说，他的在一个人中庭的区域，他会占的面积会比较大，力量比重会比较重。所以颧骨肿的人呢，观人学上来说，颧骨肿的人往往这个人比较辛劳，比较乐于去为他人服务。前面也讲过，颧骨高女性总认为不利于婚姻，所谓的颧骨高就是不是指颧骨肿，这点大家需要非常清晰的知道，他们是有区别的。所谓的颧骨高是哪里？颧骨高是高在你的眼角，就是一个人的颧骨长到颧骨的点在他的眼角下面的位置称之为颧骨高。因为颧骨一旦高的话，这个人的心气、志向，包括他的行动力，他的想法就远远要超乎常人。所以在古代这个保守社会里面，一个女性如果她的颧骨高的话，代表她的志气、她的志向都会比较高，所以呢她会不利婚姻嘛，她会在家里去主宰配偶嘛。但是在那个社会里面，是一个男尊女卑的社会，她的一些想法行为与这个社会文化背景格格不入，所以古人会有这个推断，说女孩子的颧骨高不利婚姻。其实在现在这个社会，女孩子的颧骨高未必一定不离婚姻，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她对她自己的人生要求在事业上有一定的标准，她会努力去拼搏去奋斗。但是呢，对于家庭来说，顾及的就会比较少，所以也可以看成与家庭里面的一些子女啊或者配偶的缘分稍微的会弱一点。好，这是颧骨高。那么肿呢，老易前面说过是颧骨肿胀，有肉包围着在下面那一块，所以这一块肿胀往往是为别人辛劳。我们看到颧骨肿的人，这种人往往都很好说话，他能帮你的他一定会帮你，所以颧骨肿的人往往多为别人辛劳，在这个社会里面可能是带有这些服务性质的色彩。这点大家也可以通过这张 PPT 去了解颧骨的肿是什么一回事。苹果肌也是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吧，其实大家也容易把苹果肌跟颧骨肿去联系在一起。其实苹果肌是指颧骨的肉是在前面，
颧骨的凸是骨头，这点要分清楚啊。苹果肌是肉，颧骨凸是骨，骨跟肉同样在前面，它的反应是不一样的啊。苹果肌在前面的人，这种人的人际关系交往来说是柔的。老易前面说过，骨是代表一个阳向的力量，它是代表一个人肾气的强弱。那么肉呢，肉是血肉，肉跟皮有关系，跟土有关系，所以肉代表是一种柔和的力量。所以苹果肌比较发达的这种人，女孩子往往呢在人际关系里面比较容易如鱼得水，不管异性还是同性，她都会相处得非常好。现在这个社会，有苹果肌的女性往往适合做公关、演艺，那与人打交道的，具有社会上应酬这些倾向的工作，往往是得天独厚。但是苹果肌过于肿大了，在你的整个的中庭的一个位置上面积太大了，那就会变成肿了。苹果肌可能大家可以理解为是不是很夸张的那一种颧骨肿，颧骨肿就是完全就是在中庭两块地方两块肉凸出来啊，有别于苹果肌，大家要知道一下。最后呢，老易讲一下颧骨跟鼻子。我们看颧骨的时候，那也是需要颧骨跟鼻骨连在一起看，两个互相匹配的话，是鼻骨的力量要稍微的大于颧骨的力量，那么我们称之为君臣得位。以鼻骨代表一个人本我，代表君，以颧骨代表一个臣，那么亦君强于臣，而不以臣欺于君。鼻子代表主观，代表自我，颧骨代表朋友。那么鼻子跟颧骨最好配合的就是鼻骨强起高起，颧骨隐隐而起，那么这个人他的自我的能力，自我的自尊心，对吧，他就不会弱于刚强，但在外面又能柔和，又能顾虑到很多人，所以他的人际关系会非常得力啊，朋友也比较多，事业上往往多发展。那么有两种情况下是互相相反的，一个就是鼻骨过于高而颧骨过于平，大家可以看一下右边的那一张图，颧骨过于低频，但是鼻骨过于高，我们称之为孤军，就一个鼻子孤零零的凸在外面，颧骨的都是频频往后削。那么这个人主观意识会比较强，但是有一个缺点，他不会顾及朋友，即使他在事业上财富上都会有一定地位，但他人际关系上往往是使和中离，跟朋友交往到最后也会闹得反目成仇，因为自我的主观过于强，君过强而不能顾及臣。那么左边那张图反过来，很多人鼻子一点点小，但是颧骨很肿胀啊，可以看到很多的服务性行业的人，他们就是往往具有这个特点，鼻子过于小，颧骨过于大，过于肿。因为君弱臣强往往是君被臣欺，那么在朋友里面就是可能这个人是往往是顾及朋友，大家在一起吃饭他不是很喜欢这个菜，但是呢朋友喜欢他也会迁和别人，所以这种人呢往往在生活里面自我的那一面相对小，利他性会比较多一点，是一个比较好交往的人。那相对右边那一张图，鼻子高颧骨平，很难交往啊，你占不到他便宜，他可能反过来会占你便宜，而且你们相处他永远会占主导地位，那就是两个互相不是很匹配的一个组合。老易也在这边大致介绍一下，如果大家在学习的过程中或者在观看视频的过程中还有不了解的地方，可以关注老易微信公众号中医说，老易呢可以在上面和自己学徒给大家解答问题。那么今天内容我们就讲到这儿，那我们下次再见。女孩子肚子上长痣是不是会嫁好老公啊？这个问题呢老爷讲过，你嫁什么老公取决于你自己的本身的条件状况，而不是取决于痣。你自己的性格也好，脾气也好，学识也好，人生观也好，这才决定着你找的配偶会是哪样子。如果仅仅凭肚子上的一颗痣来决定你嫁老公，那么婚姻也过于儿戏了吧。女孩子手软是不是感情易受骗，被渣男带走？前几期节目老爷也讲过，
那个手里面其实分阴阳，包括上一期节目里面讲到骨肉都是阴阳，手软的女性她的意志力不那么坚定，思想上比较善变，情绪也善变，所以呢会导致在人生很多选择方面不稳定，容易被他人影响。那么至于带走不带走，那是天时地利人和，我也没法去回答您到底是为什么，只是从一个观人学角度来说，手软的人意志不坚定，容易受他人影响，那么自己主要改变，增加原则性，然后这些是非观念加重，那么你可以去改变很多性格。观人学里面却讲纸片腰福薄，福薄的原因就是因为自己容易摇摆，所以纸片腰的人，太过于纤细腰的人，性格里面有轻飘不稳定的那一面。那么最好的是厚实，这一块地方的位置它需要厚实有肉，这个代表什么？这个代表一个人的性格上非常稳重，而且考虑问题全面细致啊，它代表一种稳定的一个象征，所以最适合的是像杀生。在我看来，教育其实最大的目的啊，我认为应该是帮助学生去发现、去探索每个学生与生俱来的一种天赋。如果我们以这个泯灭小孩学习了好奇心，或者泯灭他的这种自身的这种天赋作为代价，哪怕这个学校培养出再多的状元，其实在我看来，这都是教育彻头彻尾的失败。钱塘江潮是世界著名三大涌潮之一，每年的农历十八，钱塘江涌潮最大的时候啊，都会吸引无数游客前来观潮。但是呢，在中国古代，钱塘江潮带给百姓的却是灾难，大潮一来就如同天罚一般，房倒屋塌，死伤无数，所以有人传说钱塘江里住着妖怪。然而当一座宝塔矗立在钱塘江畔之后，钱塘江潮就再也不敢泛滥了。那么这个宝塔为什么能够镇住钱塘江潮？它是谁建的？塔中又有什么玄机呢？